英国华人在办公楼下放了台全自动售卖咖啡机，每天都可以卖出200杯。咖啡都是现点现磨现做，顾客还可以自行选择多糖还是少糖，奶量的多少，咖啡浓度，最快40秒完成出餐，还有20种不同饮品可以选择。全封闭的空间，防虫防潮，一杯咖啡成本也就1.5人民币，售卖价格可自行定制。等待舱门打开，直接拿去即可，杯盖在旁边自取哦。